英国的凯特王妃呢，跟威廉王子昨天出席活动，向来是平价时尚穿搭高手的凯特王妃展现出高 EQ。她穿着呢白色高领的衬衫，搭配着是这黑白色的千鸟格纹长裙。而粉丝搜出呢，她这件长裙呢是来自西班牙平价品牌 Zara， 售价呢大概折20英镑，折合台币700多块。威廉跟凯特呢随后参观那么一间呢休闲健身中心。那么尽管说呢，在挑战单车课程的时候，你看到画面当中凯特穿长裙还有高跟鞋，可是45秒的比赛当中，还是轻轻松松击败了丈夫威廉王子，获得冠军，还赢得奖杯，女力爆表哎。Starting with the Brynell Rehabilitation Center near Ponticlan, the couple will meet with local communities to learn more about mental health initiatives in the region.高领衫搭配千鸟格纹长裙，外面再套着白色大衣，简洁利落的黑白配色配上珍珠耳环，整体造型显得优雅大气。向来是平价时尚穿搭高手的凯特王妃再度展现衣着高 EQ， 而粉丝也搜出凯特身上的千鸟格长裙出自西班牙平价品牌，售价只要20英镑，相当于大约台币700多元。The princess donned a mid-length black and white hat. 凯特王妃最大的影响力之一，莫过于她超高的时尚品味。不管是出席皇家晚宴红毯造型，又或是平日的私服穿搭，每每都会成为万众瞩目的焦点。各种造型除了让同款立即销售一空之外，她更把平价品牌穿出高级时尚感。不过，除了穿搭之外，加入英国王室多年以来，始终保持着亲民形象的凯特王妃，也深受英国人民的爱戴。日前，威廉王子和凯特王妃到威尔斯参观一间运动中心时，在职员安排之下进行了一场飞轮竞赛。但在45秒的比赛中，凯特王妃轻松地击败了丈夫威廉，获得了冠军，并赢得奖杯。运动中心的职员表示，原本看到凯特穿着高跟鞋，心想飞轮挑战的提议可能会被拒绝，没想到两人爽快答应。凯特拼尽全力踩着飞轮，还打败了丈夫威廉王子，让现场的人都大吃一惊。两人随后也和运动中心里的练习体操的小朋友谈话，并和在门外等候的群众近距离互动，与群众们打成一片，展现他亲切又有魅力的一面，也让外界大赞如此亲民友善，难怪会成为王室里人气最高的夫妇。记者综合报道。